华咖啡新品齿轮泵变压咖啡机初体验。大家印象中的变压咖啡机都是外形庞大、占地方，甚至比较笨重。这个小小的机子真的能做意式咖啡吗？答案是不仅能做意式咖啡，还能做得非常 nice。那要怎样做意式萃取呢？接下来我们体验一下，先加水预热5秒，然后慢慢调压，留意压力表，刚开始先稳定4到5巴。出液后还可以继续加压，一般我们用称子或者意式量杯萃取30毫升就可以。本人目测30毫升就差不多了，这里请原谅我偷懒了。大家可以看看这出品非常好，看着就很好喝哦。所以这个便携的齿轮泵变压咖啡机不仅能做意式咖啡，还能做得非常好，非常实用，也方便收纳，不占地方。